我就发现它的那个门板跟它的仪表板有点空的异音。你想要看有什么颜色是吗？好啊，有现货的可以是哪一种吗？我们这台大白熊的音频真的很好听，但它不会吵。我们的车已经好了，你有看到了吗？在你前方。好白哦。我们今天要做2件事情。第一件事情呢，我们要去把我们的大白熊牵回来，因为我们把它送去包膜了。然后第二件事情呢，就是我们新车签好像没2个月嘛，对，我就发现它的那个门板跟它的仪表板有点空的异音，我蛮在意的。OK，因为我们就是在包膜的期间有开过哥哥跟姐姐的车，都没有，好像要回去检查一下，没办法，不能接受。那个分贝应该只有0.1吧我说真的蛮小的，有的男生一定会懂。 ？OK，而且我已经把这个系列都取好名字了。有那个男生已经当爸爸了嘛，生命中已经缺乏自己喜欢的东西，已经没有动力再去追自己想要的东西了。是。当你有一个家庭的时候，你还是有办法去找到自己的小疗愈的东西。主题名称叫什么？以父之名，以一个父亲的那个名义去买东西的意思啊。白眼。现在阿光还在考虑说他要不要用雾面的，所以他们说帮我们贴一个小角比较看看，你摸它就不会有油印了，但是实际上它是有的，只只是你肉眼看不出来。但是透明膜的话，你摸它就会有油印。所以你的结论是？小光白，因为上一次就是透明的，然后想说换换看。那你颜色也要换吗？不用了，不用换颜色了，白色就够了好看了。我们今天贴的是这支，它叫做酷的车模，那你可以自己选。它这个主打的是什么呀？跟平常差在哪里？同样型号的话，它的膜会比其他厂商来的厚。它的产品最低保护年限是8年起跳，自然龟裂、粉化的话，厂商都会出保。我们贴膜的话是帮你做技术贴膜部分，终身保护。现在我进入到犹豫的阶段，因为老板说那个把手也可以换黑的，然后灯也可以变熏黑或透明的。这个是我们成品的样品，让大家看你的感觉是什么？有一些人会担心可能熏黑会影响到光源，我们有时候直接接电了，现场去看，灯具贴起来的样子是长怎样。老板一直诱惑我都可以。因为老板刚跟我说，还是你要选改色，因为我们现在看价格是一样的。你想要看有什么颜色是吗？好啊，有现货的可以是哪一种吗？大多数都要叫。那还好，我们看一下就好。之后如果要再来换，我们先看。3个月再换个颜色。我们的车已经好了，你有看到了吗？在你前方。好白哦，哇！我们的大白熊感觉更像大白熊了，会不会很像牙齿？没有光泽的白，变得更像大白熊了。对啊，就是感觉是比较温暖的感受。北极熊的感觉。因为原本的话，它其实就是一般的亮面白而已。对，你看它这种，我们是贴那种消光的，它看起来就是一种雾的。跟你想象中的一样吗？怎样选对了是吗？选对了。我们原本就是想说我们要换整个膜，然后本来预计说是要透明的，但我想要透明的好像有点无聊，但是又不想要变得太花里胡俏。我那时候看到它的实体的包膜的颜色，我感觉好像还不错。他们现在 TPU 出超多颜色，我们去年在包的时候只有黑白消光，我们拿去跟那个老板看一下那个色卡，我们有什么要注意的吗？刚贴完的话，我们就一样，请1个礼拜先不要洗车，1个礼拜之后我们会帮你检测全车的收边收角处。那要麻烦小姐的第一件事情就是1个礼拜不要洗车。第一次洗车的话，让我们帮你做洗车。基本上那就是之后半年的话，我们有膜面美容的服务。那膜面美容是要做什么呢？就是帮你把膜面上面的水痕、水垢深层的清洁完之后，帮你上一层膜面维护液，让你的疏油、疏水性啊、脱水性会再更好，让你的膜料可以使用的更久。这样子。施工的话，未来拆膜是不用费用的。不管你有没有要2次施工，我们车子进场的时候是什么状况，那拆膜的时候就会帮你复原成你没有贴膜的状况。就我刚刚问了那个老板一个很尴尬的问题，就是如果我要拆，但是我没有要这装可以吗？他说没问题。刚好拍到他们在施工，我们看他们就是这样子用的超细。我每次看到他们在用那个刀子割，我都觉得他们很会切苹果。然后我们前一阵子呢气座就是没有办法用嘛，这段期间没有办法开车，我才发现大白熊真的超重要。没错，现在呢以一个女生的角度来看的。坦白说，我就这样子看，我就想说，它是一台白车，这就是结论。笑死！这个颜色的白跟那个颜色的白好像有一点点不太一样，它就是比较雾面的感觉。讲废话，谢谢。那我们之前不是在选择说我们这台车想要白色还是黑色嘛？我觉得那时候其实就可以换换看。我说换成黑色是不是？对。那时候不讲哦。我只是跟你分享一下。那这第2次包膜你也不讲哎？不是啊，因为我刚才那时候的想法初心就是它叫做大白熊。它也可以叫台湾黑熊啊。它也可以叫台湾灰熊，对不对？大灰熊。对啊。我觉得帮我对我来说就是保护我开车会比较安全。如果把它包黄色就变维尼哎。
我们要来领我们的证书了是吗？那这一份的话就是你的施工单跟你的保护卡。哦，好诶，那每一个磨料的话，我们都有一个产品的批号，就是它身份证的意思。谢谢 ，yes， 拿到了。好了，我们要回家喽。你照镜子这么开心哦，还在认识大白熊。我们昨天呢去包完膜嘛，今天要准备来进场维修了。其实我那个问题，我昨天还有发现一个，就是我昨天不是坐后座吗？你载我的时候，是我就发现它这个灯，它不是有氛围灯，它会有断点，就是一格一格一格的。再来说，它应该是要每个颜色都平均嘛，但它中间会有一个很像接缝处特别亮，连接的那个就比较暗。然后还有我们这个饰板这块都会有一种松脱的声音，那边也会有。仪表板这里有一个这个荧幕，我不知道这个荧幕要干嘛的，不过那个荧幕也会有一种哒哒哒哒的声音。回来他们的保养厂了，我是说这块的。这块，然后还有里面这个黑黑的这块，虽然我都不知道它干嘛的。我们现在已经进来它的展示中心里面了，然后他叫我们先坐一下，等下会有那个接待来找我们。然后我刚好听到一个，他跟我们说，想要点餐的话就可以扫 QR code，所以我现在来扫看看我们到底可以吃什么东西。然后咖啡、柠檬水，柠檬水应该是那罐吧。它的面包都卖完，不过有蛋糕可以吃。你要吃蛋糕吗？有咸食吗？咸食卖完啦。阿贝，你要想要吃什么吗？还只想吃你手上的东西。想吃这个。还有是他们的甜点，因为他们今天咸食没了，所以他们就送这个甜点来，这也是我们自己点的。对。然后还有2杯鲜奶茶，还有可乐跟气泡水可以点。可惜他们今天早上说咸食在早上都没了。下次来吃看咸食，还是希望不要下次。其实我觉得他们这边的餐点还蛮好的，因为我们之前在那个宾士那里，我们是只有饼干，然后有点香蕉，但是我觉得那边的饮料比较多。但他们那里都是罐装的。对，都罐装的。然后这里就是可能这是人家有做，因为他们那边有一个类似像吧台的地方。对，然后还有卡布奇诺啊。哎，对，那还不错哎，这里我们要去交接车子的，应该是最后面那台。就是它这个门板是这个也是，这2边都会颠簸的时候会有那种松动的声音，然后它这个里面这个也会，它这个灯会有断点是正常的吗？比如说，因为我们现在的 LED 它都是整合式的，对，所以整合式的它现在一颗一颗灯泡它现在已经没有了，所以基本上如果有断点的话，如果说太严重的话，我们都会保护有决心的这样子。因为它这个都是现在的材质啊，它都是塑料件，所以塑料件啊，它基本上的话，它在颠簸的时候，或是说塑料跟这个胶条，在做，比如说路面不平的时候，它会有那个塑胶的那个声音，我按住就会没有，对，按住就会没有。那基本上呢，我们会尽量帮车主调整，幅度不会太大，磨的塑料它会从车子最头的地方到车尾的地方，它会贴一个隐形的隔音胶带，那个就可以把异音弄掉。对，那个就可以基本上可以把异音阻隔掉。基本上它就是为了要让这个的间隙跟这个是服贴的。是螺丝的话，基本上它不会这么牢固。如果有断掉的话，我们这个门啊，它这个都是快拆式的。对，基本上有拆开的话，那个扣子我们都会换新的。这个声音你会感觉到蛮在意的，很在意或是很烦躁的话，我们针对这个门板的声音，帮你先下去入室。我们今天主要的话，我们会做一个新车关怀，我们例行检查一下你底盘磨合的情形。它现在的车基本上都是电子零件在做识别或是说预防。可是我刚跟他们里面的接待人员交涉了一番，今天好像没办法处理那个声音的问题。真假？因为他说今天他们的那个固定维修时间，他是回来帮我们检查我们在新车上面那个底盘有没有磨合好，好像就是它只是一个例行检查，它不是让你来修东西的。他说你如果要另外约时间的话，就是有可能要留车。我就跟他说我很不方便留车这样，我就说拜托能不能看，如果有空的话帮我顺便看一下。那你有上网看过大家的意见吗？有啊，蛮多的，回来处理啦。然后还有那个灯，我跟他说我们会有一点一点的嘛。他说如果他们那边看完就真的蛮严重的，就直接换新的。你说转台？不是转台，那个灯。灯的话，你是说只有一边还是整台车？我昨天只有看到一边，但是我没有看全部。希望今天都弄得好，不然我还要再约时间，很累呢。那这样子，你这段期间这样子开车，2个品牌你开起来有什么心得吗？我自己觉得我们这台大白熊的音频真的很好听，但它不会吵，开起来就一个视野比较高，一个视野比较低，只是大白熊灯有点大，在会车的时候我还没办法很有把握。那就是你技术问题。对，因为我们那时候去彰化嘛，我在那里转，然后后面全部在等我，超尴尬的。如果是那种小白兔，我直接一次就过那种。不过我必须说，上一台的那个摄影机比较好。那我自己觉得他们的停车辅助差蛮多的，就是宾士的话，它其实
它会把你有点刹住，但是呢 BMW 它是超级快，它咻，是一个是老手在开车，一个是新手，这台车好像很有自信。对于停车这件事情，但我就会变得没自信，让它撞到。因为它真的是很快。很快。阿宽好说，如果你在路上开高速公路的时候，它的自动驾驶它比较不会急刹。现在这2个品牌，我们自己的车，它就是定在中间。然后小白兔的话，就是自动驾驶的时候，如果旁边有一台车这样进来，它会刹住，很急的那种，这样子。对，我们被吓到好几次。但是大白熊的话，它就是很像人在开，它就会停下来，然后等它进来的时候再一起走，顺顺的让人家进来。所以经过这次去包膜，我们体验了其他品牌的车，我就觉得不同品牌的使用情境都不太一样。我们去看大白熊的兄弟姐妹好不好？看见现在的新版内装都长这样，一片大萤幕，然后实体按键几乎都没了。其实蛮多人问我们说，为什么那时候不买新的，要买铂金版的？哦，你说要绝版的？对。很多人不知道叉4要绝版的，因为我们那时候会买叉4的原因就是它要绝版的，它现在是铂金版的，让它配备最满，配备全满之外呢，它还不会再有更新的。也就是说什么，我们这个是最新的。然后很多人说，为什么我们没有买X5、X6？因为很大的原因就是因为我们的预算不够。你看这台的内装就是很好看，我们那时候就在这台有考虑，我们连那个汽车座椅都搬上去了，但真的是坐起来太小了，这样就没有换的意义了。对，没有换，因为它跟小白兔一样大。不然你们看他们每个内装都已经变了，就是萤幕变了这样。而且它的那个边边变钻石，很亮。它那个叫水晶。六月刚刚说的是这个，很漂亮哎。然后它的那个充电孔是直接在后座的背后，很像飞机耶。看你在开心什么？我来牵大白熊啦。结果我们这次恐怕是没办法处理异音的问题了。他本来想要试着帮我安插，看能不能今天就检查好。因为他说那个检查可能要花一段时间，然后他就跟我说，因为我刚刚试着安插的时候没办法，是因为前面2台也是在处理异音的问题，就会发现好像蛮多人都这样的。这是我们今天检测内容。比如说一些设定的部分，或是一些灯光的部分，室内灯啊，包括说一些安全、座椅安全的一些锁定的功能，电瓶的部分也有帮你做一下检查，包括说水箱的位置、刹车油，还有底盘的，比如说悬吊啊、轮胎的部分，包括说一些排气系统。那这边是一个工作单，那麻烦您帮我这边签名一下。这里有。对。他怎么都在吃？就是约完时间了，就是下次再来，就是蛮可惜，这是没有办法解决的。不过你有感受到他们的热情了吗？有啊，确实蛮负责任的，很专业。他们希望问题就是他们从头到尾检查到好，而不是我今天花时间帮你稍微调整，但是没有调整好，这样反而你对他的评价更烂。然后甚至说你可以一起在车上确认一下到底是哪里发出声音。对啊，他大家的认识不太一样。像他就听不到，对，我就听得到，我相信他们也听得到。再来看看后续是怎么处理，看会不会好。OK，好了，就这样了，下次再见了。